假饭店泳池经传疑似氯气外泄，在今天上午9点多，台东知本的一处度假饭店的泳池区疑似有氯气外泄，导致现场戏水游客有4名大人和9名孩童出现了咳嗽、头晕等不舒服症状，总共有13个人送医。饭店业者表示，泳池的滤水设备是自动控制，有需要氯气就会自动释放，已经配合消防人员进行检查。至于送医的游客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饭店还是要负起后续赔偿责任。救护车火速将人送往医院，因为台东知本这间度假饭店泳池疑似氯气外泄，造成游客身体不适。就在儿童池那边，在戏水的时候，可能氯气的量一次出来太大、太多，然后导致小朋友身体不适。27号上午9点多，这间位在台东市知本的度假饭店，有游客在泳池区戏水，疑似因为泳池滤水设备一次排出过多的氯气，导致有4名大人、9名孩童出现咳嗽、头晕等不适症状。有看到小孩子一直在吐，一直在咳，应该有吸入进去以后一直在咳。所幸大小共13名游客送医后经救治，并无大碍。饭店业者表示，泳池的滤水设备是自动控制，有需要氯气时就会释放，已经配合消防人员进行检查，目前恢复正常。我跟柜台的主任2个陆续，我们现在会赶到医院去探望。那后续的医疗跟赔偿或是什么的责任的话，饭店这边肯定是负责到的。暑假尾声开心到台东度假出游，却发生氯气外泄事件，饭店协理也诚恳表达歉意，表示会负责到底。记者刘林祥台东报道。